如果你也喜欢养兰花，就试试我这种方法。你看，我的全是大白根。买回来的兰花先不要急着上盆，准备半盆水，在水里倒入两瓶盖，保花促花，提高发芽力，阻断祖传病害，增加有益菌群的兰陵黄。把兰花朵倒进去泡半天时间，再把兰花栽种到花盆即可，再放到阴凉通风处。同时每次给兰花浇水时，都可以在1000毫升清水中倒入一瓶盖浇灌，这样就可以把兰花养好。